基督，天主圣言，愿光荣归于你。主，你确实是世界的救主，请给我活水，免得我再口渴。愿主同你哋同在，同在。恭读圣约望福音。主，愿光荣归于你。那时候，耶稣来到撒玛利亚的一座城，名叫色哈尔，靠近雅各伯给他儿子约瑟的庄田，在那里有雅各伯井。耶稣走累了，就顺便坐在井旁。那时大约是第六时辰，有一个撒玛利亚妇人来打水。耶稣向他说：请给我一点水喝。那时耶稣的门徒都到城里去买食物。那撒玛利亚妇人就回答说：你既是犹太人，怎么向我一个撒玛利亚妇人要水喝呢？原来犹太人和撒玛利亚人一向不相往来。耶稣回答那妇人说：如果你知道天主的恩赐，并知道向你说给我水喝的人是谁，你或许早就会求他，而他也早就赐给了你活水。那妇人问说：先生，你连打水器也没有，而井又深，你从哪里取得那活水呢？难道你比我们的祖先雅各伯还大吗？他留给了我们这口井，他和他的子孙以及他的牲畜都曾喝过这井里的水。耶稣回答说：凡喝这水的还要再喝，但谁若喝了我赐给他的水，他将永远不渴，并且我赐给他的水将在他来成为涌到永生的水泉。妇人说：先生，请给我这水吧，免得我再渴，也免得我再来这里打水。耶稣向那妇人说：去，叫你的丈夫再回到这里来。那妇人回答说：我没有丈夫。耶稣说：你说我没有丈夫正对，因为你曾有过五个丈夫，而你现在有的也不是你的丈夫，你说得真对。妇人向耶稣说：先生，我看你是个先知，我们的祖先一向在这座山上朝拜天主，你们却说应该朝拜的地方是在耶路撒冷。耶稣回答说：女人，你相信我吧，到了时候你们将不在这座山也不在耶路撒冷朝拜父。你们朝拜你们所不认识的，我们朝拜我们所认识的，因为救恩出自犹太人。然而时候要到，且现在就是，那些真正朝拜的人将以心神以真理朝拜父，因为父就是寻找这样朝拜他的人。天主是神，朝拜他的人应当以心神以真理去朝拜他。妇人说：我知道麦西亚以即基督要来，他一来了必会告诉我们一切。耶稣向那妇人说：同你谈话的我就是。正在这时，耶稣的门徒回来了，他们就惊奇耶稣同一个妇人谈话，但是没有人问你要什么，或你同他谈论什么。于是那妇人放下自己的水罐，往城里去，向人说：你们来看，有一个人说出了我所做过的一切事，莫非他就是麦西亚吗？于是众人都从城里出来，到耶稣那里去。这期间，门徒请求耶稣说：
搭皮吃吧。耶稣却回答说：我已有食物吃了，那是你们所不知道的。门徒便彼此问说：难道有人给他送来了食物吗？耶稣向门徒说：我的食物就是圣行派遣我来者的旨意，完成他的工程。你们不是说还有四个月才到收获期吗？看，我对你们说，举目看看这些田地，庄稼已经发白，可以收割了。收割的人已领到工资，且将为永生收集了果实。如此，撒种和收割的将一同欢喜。正如俗语所说的，撒种的是一人，收割的是另一人。我派遣你们在你们没有劳动过的地方去收割，别人劳动了，而你们去收获他们劳苦的成果。城里有许多撒玛利亚人顺从了耶稣，因为那妇人作证说：他向我说出了我所做过的一切。这样，那些撒玛利亚人走到耶稣面前，请求耶稣在他们那里住下。耶稣就在那里住了两天，还有更多的人因为耶稣的宣讲而顺从了耶稣。他们向那妇人说：现在我们信，不是因为你的话，而是因为我们亲自听见了，并知道他确实是世界的救主。上主的话。基督，我们赞美你。各位请坐。福音提到的这个撒玛利亚妇人，这个撒玛利亚妇人就是好像我们每一个人，特别今天的后世者，他的故事就是我们每一个人的故事。这个妇人他不知道他需要耶稣，就正如很多学道理的弟兄姊妹，可能以前他都不知道他需要耶稣，他不知道他需要耶稣，他不知道他会因饥渴而步向死亡，他不知道他正是干枯人，他只是知道有无止境的不满足，但是他不感到安宁。例如各位后世者，你们过往可能你寻找很多东西，你以为那些东西可以解决你内心的饥渴，但是你只会有无止境的不满足，你不会感到安宁。福音话他有五个丈夫，不单止是讲他过去的生活，都是讲一个含义，就是有五样东西，很多东西，每一个或者每一样都不同，但每一样只会好像一种药物去舒缓他的渴望和不安，但冇成功。正如各位教友或者各位后世者，你过往甚至可能而家，你寻找好多嘢，但你寻找好多嘢，嗰啲即係好似一啲药物咁样去舒缓你内心嘅唔满足同埋不安，但唔会成功。呢、这个妇人佢嚟到雅各伯井，呢、这个井嚟到呢度打水，这个应该是一个好深好深好深的井，但是他找到的是主耶稣，主耶稣触及他内心好深好深好深的地方。留意这个井，或者他以前找到的是受造物，而主耶稣是造物主。所以各位弟兄姊妹，你们以前找的全部
都是受造物，直至你能够找到耶稣，找到耶稣基督，你才能够得到满足，你才能够感到安宁。耶稣触及这个撒玛利亚妇人，他的内心好深好深好深的地方。这个地方连这个妇人自己都不知道，是他内心最脆弱最受伤和最需要救赎的地方。这个都是我们都不知道最脆弱最受伤最需要救赎的地方。可惜这个妇人他不认识耶稣。耶稣说，如果你知我是哪个，你早就会求，而我能够给解你饥寒，医治你创伤，包扎你伤口的东西。妇人，这个撒玛利亚妇人跟着提到他的祖先，他这个井，他们朝拜主的那座山，他讲的和執着于他的过去他的文化他的认知，執着于他所拥有的这些他一向以为使他满足的东西。但是耶稣邀请他去真正拥有能够解决他的饥寒和满足的东西。耶稣对他说，这些你以往的方法为你已经不得了，你这个井，你这座山，这些过去你执着的东西为你已经不得了。正如各位准备领受的弟兄姊妹，你过去所拥有所执着的东西其实为你已经不得了。这些东西这些方法只会使你不断要翻转头，使你一时感到好嗨好满足，就好像你那五个丈夫一样，其实没有解决你最根本的需要，而且每一次使你所付出的你的回报都会减少，所以你更加出力，而一次又一次使你更加干枯。耶稣邀请我们去看清楚他是哪个，他邀请我们放弃以前我们所寻找去满足我们的方法。耶稣对这个妇人说，你去叫你的丈夫再回来。妇人答，我没有丈夫。这一刻他承认他什么都没有，以前那些为他根本上完全不是耶。当他这么讲的时候，他就在主面前去揭开他的创伤，承认自己的无知，放低自己的执着，整个人袒露于主面前。所以各位弟兄姊妹，特别各位后世的兄弟姊妹，当你愿意在耶稣面前承认你过去所找到的东西基本上什么都不是，最重要的是你找到耶稣。当你愿意这样承认的时候，你首先要在主面前去揭开你过往的创伤，承认自己的无知，放低自己的执着，整个人袒露于主的面前。为这个撒玛利亚妇人，这个是一个很辛苦的一件事，为我们都是一样。很多次我们被圣神引导去看真些耶稣是哪个，看清自己是哪个，但很多次
我哋唔愿意去提，我哋逃避，我哋翻翻去我哋嘅老我嗰度。留意，如果你细心睇咧，福音里边呢个撒玛利亚妇人，佢系逐步、逐步、逐步去认识耶稣系边个，正如我哋认识耶稣嘅过程一样。呢个妇人首先佢称耶稣为犹太人，跟住称佢为先生，跟住称耶稣为先知，跟住称耶稣话佢系墨西亚，世界嘅救主。妇人一步一步认识耶稣基督，我哋每一个人都系，教友系，后世啲你哋系。睇翻福音里边妇人一路所讲嘅，犹太人、先生、先知、墨西亚、世界嘅救主，成个过程系耶稣讲妇人听，耶稣再讲妇人再听，耶稣继续讲妇人继续听。这个都是我们每一个人我们认识救世主的方法。所以为什么我三番四次叫各位，你要听天主的说话，你要聆听和阅读圣经，为什么我三番四次叫你这样，原因就是好像这个妇人认识主的过程，耶稣讲个妇人听，耶稣再讲妇人再听，耶稣继续讲妇人继续听，最后佢能够明认耶稣系救世主。我哋每个人都系咁。最后弟兄姊妹，今日福音用呢个撒玛利亚妇人嘅故事，就系为后世者，为你哋度身订造嘅。两个含义，第一个含义就是我们接受水的洗礼，接受天主圣神；第二个含义就是耶稣基督是一个永远不会干的一个水泉，我们永远能够由这个水泉里面去找到能够解我们饥渴的水，永生的活水。耶稣给我们的是什么水？耶稣给我们的是永生的活水。但是最重要的是你知道耶稣是什么水、okay? 耶稣给我们的是什么水？耶稣给我们的是永生的活水。你不需要知道陈德雄是什么水，但你最紧要知道耶稣为你是乜水？耶稣为你是世界的救主，耶稣为你是救主。让我们继续同后世者一起去准备去庆祝重生的圣事。